我可以帮你们唱 diss， Oh my god， 还可以帮你们放 beats， 好耶 ，Wow， really？ 还能帮，算了。幼稚园杀手，2018，种植西瓜，服装批发，反弹琵琶。沉默的越久，我的名字越响，因为实力配得上我地位， yeah。 轻易就能击溃对手，但倔强所有光着头像才能跟我匹配。痴情人要无人能够体会，只为说唱的生活是我气馁。一堆外强中干的流量积累，如今始终在街上好几鬼。比比谁又多睡了几个迷妹，结果你们最多也就两个字以内。为了争夺跑出井底的机会，这些口号都问他们的脾胃。听完民谣专场，看了装孙子的全都给我闭嘴。我想踹就踹，想乱就乱，说我趁热度的骚的去你妹。跟嘻哈有关的跟我就有关，有关你们这些凑热闹的吃瓜群众们屁事。这次不过是种切磋的那些明星雇佣的水军中小花，是否要把地方逼死？小脑鼻孔看着你的人生，在观众眼里也不过就是一坨好笑的屁事。我每个东西是歌迷的节日，也是 K 条的祭祀，注定成为年度十大祭祀。跟我较量，你撑不到半个回合。祝福灵堂帮你准备好不回合。声音是其他 rapper 的悲歌，被我问候自动生活全靠威哥。一样别假叫声死，一捆地下开始时修正一句换人死，一捆普通话是张妖精，妖魔鬼怪现出原形，这种新的节奏要靠我来画龙眼睛。疯狂不过几个月就当春梦一场，相信一年过后你们能老当益壮。吹扬着歪曲的价值观，失败用的价值观，一个热搜最常被的价值观。我再高也不过是浪得虚名的三流说唱歌手 level， 学那些娘炮纷纷当起 idol， 一个成名催生了内心的 devil。 别动不动就用努力两个字来粉饰平庸无能的自己，垃圾音乐并没有多么神圣，总拿它当借口的人恶心至极。跟我较量，你撑不到半个回合。祝福灵堂帮你准备好不回合。安迪声音是其他 rapper 的悲歌，被我问候自动生活全靠威哥。要不能停。下啊！你老实跟我讲，这首歌有没有混？没有啊，我不知道啊。还没混就那么好听？对呀、啊，因为我就是很屌啊。那我们一起去混，兄弟，你有没有兴趣啊？你出钱的话可以啊。Yeah, bro。